原来这些年我们都被侏罗纪公园给骗了，霸王龙实际的战斗力竟然很垃圾。揭开这一真相的关键是这只年迈的阿拉摩龙，体长30米的它，年轻时是陆地上最庞大的生物之一，没有天敌。可如今走到生命的尾声，再也没办法跟上同伴的步伐。一经落，万物生。重达75吨的阿拉摩龙尸体，同样是天赐的丰盛大餐。腐肉的香味很快吸引来了第一批食客。角齿龙敏捷地爬上这座肉山，但7.6厘米的皮肤简直如钢板一样硬，根本无从下嘴。就在他们郁闷之际，霸王龙搓着小手手，霸气登场了。今天霸王龙要吃霸王餐，谁都不许和他抢。15厘米的牙齿可以轻松撕开阿拉摩龙的皮肤，霸王龙大快朵颐，角齿龙也开心捡漏，有的吃总比饿肚子强。这么一场饕餮盛宴引来了不速之客，一只风神翼龙扑腾着降落，开始慢慢靠近。它是为数不多敢于挑战霸王龙霸权的狠角色，坚硬无比的喙长达1.8米，如同随身携带的利剑，进可攻，退可守。霸王龙不敢轻敌，如果被这玩意儿戳到眼睛，自己指定得瞎。可要放弃白捡的美食，霸王龙心有不甘，试图用怒吼吓跑对手。没想到风神翼龙喊来了队友，2比1，局势瞬间发生了逆转。风神小队开始了灭霸行动，他们从空中发动俯冲袭击，打得霸王龙毫无还手之力。为了一顿饭，不值得搭进去半条命，霸王龙没法抱头鼠窜，只能拔腿就跑。看到没，霸王龙没有影视剧里渲染的那么霸道，该认怂的时候果断认怂。要说白垩纪的真正霸主，那必须是海洋深处的这位大哥。别看他长得像条鲸鱼，其实就是一只水生大蜥蜴。苍龙凭借庞大的身形和敏捷的动作，捕猎技能全部点满，想吃啥就能吃啥。在墨西哥湾的球齿苍龙偏偏喜欢吃虎皮菊石，成千上万肥美的菊石长得就像刚剥好的龙虾肉一样，馋得苍龙口水直流。等菊石路过之时，苍龙从暗处杀出，球状牙齿如同开瓶器，直接干碎了菊石坚硬的外壳。漏气的菊石失去了浮力，只能眼睁睁看着自己沉入海底。菊石肉配泥沙酱，这味道那叫一个美。不过别为菊石担心，底层生物的生存策略就是疯狂生娃，用庞大的数量换取种族的繁衍生息。虎皮菊石生娃的方式很有意思，找到合适的产房后，一张一合之间，打包好的后代就被种在了石头缝里，10几个卵泡聚拢成一朵花，远远看去就像是一座神秘的海底花园。靠数量取胜的不光有菊石，还有远古苍蝇。它们的个头可比现在的苍蝇要大上好几圈，成群结队飞舞时和蝗虫过境没有区别。人类看了可能会觉得恶心，但在幼年的舒齿龙眼中，它们就是高蛋白的零食。小家伙们特别聪明，只要张开嘴巴在海边跑一圈，那种感觉就跟吃了苍蝇一样爽。虽然苍蝇肉也是肉，但对于成年舒齿龙远不够塞牙缝的。他们现在没空去管顽皮的孩子，眼光早已锁定了今天的晚餐——地狱鸭。这种长得像火烈鸟的鸭子能飞，但只能飞一点点。舒齿龙轻轻一蹦，就将其中一只拿下。当爹不容易，饭要先可着孩子们吃。更不容易的是，这头年轻的三角龙连当爹的资格都没有。本以为自己头上的2根硬物又长又直，配上色彩艳丽的头饰，能够吸引很多恐龙妹子的青睐，哪知这都是直男思维。在雌性三角龙的眼中，脚没受过伤就像男人没有留疤，缺乏战斗经验，不值得信赖。痛失择偶权的龙仔不服气，妄图挑战龙哥的地位。龙哥今年30，在三角龙里已经是高手，虽然脚不够长，但作战经验丰富。龙哥比龙仔重了4吨，利用碾压的体重优势，龙哥用力100，就听咔吧一声，胜负已分，秒碎角掉落，龙仔痛苦的退下，脑袋和心里都在滴血。唉，这一年注定还是得单身。史前星球2的故事到此结束，但小霞的解说仍将继续。感谢大家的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